再来看的是主计总处今天公布十一月物价概况，因为蔬菜进入盛产期，所以菜价大幅回跌，家庭主妇可以松口气了。不过外食族可高兴不起来，因为菜价虽然下跌，但是外食的价格却没有跟着调降。主计总处五号公布十一月份消费者物价总指数，比上个月跌了0.76%。其中秋冬蔬菜因为开始盛产而变得便宜，可是之前油电双涨的负担仍在，外食价格迟迟无法降价。除非有些大型的业者会做促销，那否则的话，一些小型的业者它是涨上来之后，大致上就是维持，不太会再去随着这个农产品做这个调降的动作。不止外食越来越贵，房租这几年也小幅上涨，外食价格和房租持续上扬，对到外地工作的上班族感受特别深刻，生存压力不断上升。住宅租金的这个价格一向都是很平稳，那不过最近这几年它是呈现一个微幅上涨，我们从过去的观察主要就是在都会区，以北部是比较多一点点。食物涨，房租涨，只有薪水不涨，在外打拼的人苦哈哈，加上老天如果不赏脸，继续一直下雨的话，恐怕影响农作物产量，下个月的物价会更难看。 UDN TV 陈韵晴、涂佑任台北报道。